随着十八大召开的临近，政治局常委人选不断受到外界的猜测和议论。同时，中共中央军委也将发生重大人事变动。对于枪杆子里出政权的中共来说，重要性不低于入常。有媒体从胡锦涛是否留任军委主席、中央军委副主席人选和中央军委委员大换血这三个层面，分析了军委人事变动的三大焦点。请看报道。 中共中央军委分为主席、副主席和委员三个层次。台湾中央社认为，现任主席胡锦涛在十八大会不会续任是第一个焦点。胡锦涛在十六大接替江泽民出任中共总书记后，并没有立刻接下军委主席一职，而是继续担任了两年多的军委副主席，到了2005年才真正接掌军权。外界因而预料，习近平在今年十八大成为中共总书记后， 将会向胡锦涛当年一样暂时先不取得兵符，等过渡期后再扶正。中共的这种用枪杆子来这个维持政权的这么一个黑帮的组织，他们这个权力移交，为了保证他的权力的平稳过渡所做的这么一种安排啊，是不奇怪的，让自己这一方面的这个利益集团呢，啊，不至于一下子完全失去权力，基本上他都是这么做的了。 中共中央军委副主席目前有三人，其中习近平是第一副主席，另外两人是郭伯雄和徐才厚。以两人的分工来说，郭伯雄掌管军事，而徐才厚则是主导政治。由于年龄限制，预计两人都将在十八大卸任。中央社分析认为，军委副主席人选是另一个焦点。 郭伯雄和徐才厚卸任后的遗缺由军委委员升任是合理的安排，但是现任的军委委员中没有政委系统出身，又符合年龄标准的候选人，所以十八大军委副主席是常万全、吴胜利和许其亮三人中选两个，或者是另外晋升一名政委系统上将，还有待观察。报道强调，分管政工的军委副主席的渊源很重要。 因为这个职务主管军队常务，党指挥枪正是中共的传统。美国哥伦比亚大学政治学博士王军涛认为，习近平占据一个军委副主席的位置已经没有悬念。同时，根据从内幕人士获得的消息，李克强也有可能进入军委，也就是出现双接班的情况。胡锦涛本来是希望李克强和习近平两个人双双 进入接班的渠道，就以后共产党采取双接班的这样一个体制，就李克强同时呢，也可以任军委副主席或者军委委员的了解和参与军队的运作。由于年龄限制，军委委员面临大换血也已经不可避免，这将涉及国防部长、总参谋部、总政治部、总后勤部、总装备部、二炮、海军和空军主管，重要性不言可喻。 是十八大军方人事变动的第三个观察点。一般而言，中共可能会于十八大前举行中央军委扩大会议，对相关人事做出安排。这三个焦点的谜底到时就会揭晓。此外，当局日前公布了军队各总部、各军兵种和武警部队等选出的300名中共十八大代表名单。 其中，军队代表251名，武警代表49名，是十八大中最大的代表团。涉及薄熙来案的总后勤部政委刘源、二炮政委张海洋、重庆警备区司令朱和平、成都军区田修思等人顺利入选。时事评论员文昭表示，这些军队将领的入选实际上是中共内部的交易。 因为他们在薄熙来倒台后表了态，要拥护胡锦涛，只要他们这种表态够坚决，同时能够贯彻胡锦涛的意图，胡锦涛对军中与不按有牵连的官员网开一面，并且收为己用的做法不足为奇。